萝卜，来自己念。胡萝卜，再来。胡萝卜，啊，胡萝卜，再来一次。胡萝卜。哦，好厉害啊！啊，动态。动态的 ，Hello。因为呀。而且拿汤匙，弟弟拿筷子。然后呢，下次换弟弟拿筷子、拿汤匙，哥拿。Hello。好。Hello。多好吃啊！哥哥，好吃哦，好吃哦，好吃哦。大哥哥，大哥哥，你在叔叔干嘛？你在叔叔回家了，也要休息。哎呀，小口，小口，小口，老公，小口半夜大，小口。都是你啊！你看太大口，对，小口。都是你。哥哥啊！我来吃饭。你打我！爸爸，是你打我，而且你都不吃菜，不吃了。你先吃自己的喂牌。来吃饭。好好吃饭。好。好，给你。你让你给他吃。我够了。哎呀，对呀。赶快吃，我也去。是啊，要打。大屁，他就。喝汤，喝汤。吃饭你不要喝水。大屁，还有。就你吃饭。再来，打。还有，哎呀。来。打。吃饭是不是？阿妹。不要用阿妹这套来跟我讲，阿妹。吃饭是要。阿妹。好吃饭。阿妹。耶稣说吃饭就吃饭，不是一直阿妹。他以为阿妹就可以蒙混过去。来。皮蛋。是的。你要叫我皮蛋。我摄影哦。你要叫我皮蛋。你是谁？吃饭。快点啊！啊！你到时候请要看看自己的德行。赶快吃饭啊！哦，拿着打粑粑，还有记录哦。吃饭。我跟你讲。你爸。妈妈修理哦。先修理。啊，修理咯。修理。啊！快点！别放嘴巴咬，不要什么都放嘴巴。啊一口。弟弟不要这样，饭做好。做好吃饭就不处罚你。做好吃饭。快一点。拿过来。做好吃饭。挖鼻孔。做好吃饭。快点做好吃饭。做好吃饭，要打屁屁。做好吃饭。我看手怎么了？手受伤，好按。你不要抓受伤啊！拿来一只。想吃饭。做好吃饭。你做好，你做好。好，不要做，你做。做好吃饭。谁是拔蜡一只啊？妈妈把这一只，爸爸把这一只。那现在就2只啦，那就不叫1只啦，好不好？拔蜡叫1颗，不是1只。今天吃了几颗拔蜡？不要用这几项哎！你整在干嘛啦？不能抓镜头，把它动动。好了，不要弄。